最近，麻省理工学院研究团队声称，其利用人工智能研发了一种新冠无症状感染者咳嗽检测新方法。目前，越南建立了公开咳嗽数据收集网站，以收集咳嗽样本。通过人工智能算法对咳嗽声音进行分析后，可以通过倾听健康人和新冠肺炎患者之间咳嗽的细微差别，从而发现新冠无症状感染者。但为将咳嗽应用程序应用于大规模的人群筛查，目前我们要收集很多越南人的咳嗽样本，其中包括健康人与新冠肺炎患者的咳嗽样本。人工智能的算法可对新冠肺炎患者和其他疾病患者的咳嗽声音进行识别，但目前仍需要继续收集很多越南人的咳嗽声音样本。截至目前，越南使用人工智能应用诊断新冠研究小组共收到了3000多咳嗽音频样本。目前，我们要收集5000咳嗽音频样本，其中最重要的是新冠肺炎患者的咳嗽声音。希望通过我们的研究工程，我们将可以尽早使用人工智能应用，针对越南人的咳嗽声音诊断新冠肺炎。若该研究项目成功展开，这可被视为廉价且便捷的新冠肺炎检测方法，有助于缓解目前新冠病毒检测工作的压力。